嘿嘿嘿，欢迎大家来到名人料理第2堂课。那么昨天啊，我走这个菜市场，我看到一样水果非常之漂亮，然后我就立刻动脑筋一想，要做我们今天第2堂课的什么？各位观众，大家看，红酒配西洋梨。对，我这堂课要教大家的就是红酒煮西洋梨，它是出自法国的19世纪的一道甜品。那么今天我会改良一些东西，用我们马来西亚一些本土的食材加进去，融合一个新的味道。好，我不多说，我们现在就开始吧。好，我们把红酒煮到沸腾，然后把它转小火，再煮个3到4分钟，把它的红酒里面的酒精蒸发掉。我们削半粒柠檬，然后按那个柠檬汁把这个涂抹这个梨子，因为防止它氧化。切的时候啊，那个蒂不用切，那个梨子的蒂头啊不用切掉它哦，可以用的。然后我们把它的中心的那个种子去掉，削成这样。这个柳橙啊，也是只是要它的皮而已。它的皮你削它的皮啊，不要削到它那个柳橙的白色的部分，只是削它薄薄的皮就可以了。因为它白色部分啊，它是带苦了所以一般我们做菜啊都不把它削在里面。然后把刚才梨子的皮还有柳橙皮下在这个红酒里面。大概放个4-5瓣那个柳橙片就可以了。好，现在我们拿这个姜片，如果你没有这个姜，我建议用老姜，因为马来西亚的文东姜很出名，它的味道是比较辣，可是它的那个辣的很优美，它的味道是没有这样呛，然后有一种香味，所以我就使用这个马来西亚的特产文东姜。切了姜丢进去，然后把刚才你切好的梨放进去，小心的放进去。我们开火，倒这个香草精一点点。如果你有新鲜的香草荚，你就用香草荚。然后放125公克的糖，白砂糖。等它滚了，开小火再煮25分钟。我们今天的这个红酒炖梨就完成。嗨，刚才我跟大家讲，放梨子下去，全部材料备好，煮滚25分钟了。现在25分钟已经到了我试一下味道。哇，实在是太好了，那个味道。大家看，煮完就是这样子。现在我们把那个梨子乘凉，还没有好了，乘凉之后，然后放雪柜24小时，
明天才可以吃，明天才可以吃。然后这个梨子就会完全吸收你的那个红酒里面的味道，还有那个香料的味道。经过了昨天腌制24小时，今天我们就来摆盘吧。然后把昨天煮的那个柳橙皮，还有那个洋梨的皮摆去盘里，当做配菜吃了。因为它已经腌制超过24小时，无论是那个梨，还有那个它们的皮都非常之入味。然后再放一片姜下去，你看那个菜多漂亮！是不是胃口大开然后最后一个步骤就是淋那个红酒酱你看看多漂亮你看看。看到的狮子大路，然后最后挖一挖，慢慢的完成。你看，精致料理也能在家做。Hello 观众今天我的红酒炖羊梨已经完成了。你看是不是很简单？你就可以把精致料理带回家记得订阅我的名人料理频道哦。好，我们下一期再见。